签个字。签什么字？天天搞的，你咋了？乱七八糟的，老太婆都没你这样穿。谁上班不这么穿？到办公室一热一脱，是吧？人上班穿睡衣上班。而且你看看你现在业务还有啥？那咋穿啊？我也不指望你了，你去给我招一个那种男人喜欢的，就那种制服诱惑，你知道吗？就制服那种东西的女主播。男人喜欢的制服。对。懂男人还穿制服？崽子们开车吗？宝子们，你要叫人家宝子们。你确定你老板要我这样的讲车吗？你看，又穿制服是吧？咱又懂男人，又爱干净。放心吧，阿姨，到时候我拿到提成，咱一人一半。我跟你说，主播工资可高了。阿姨，这样啊，我说你跟我学，你让家人们，这个是魏牌新摩卡 HiFour 20万级，机械素质很牛。啥机？机械素质就是说跑得快，开得稳，抗造，空间还大，全场景都能打，明白吗？就是哪都好呗。啊，算了，我带你去感受一下它的机械素质的核心、动力和驾控。阿姨，你会开车吗？不会。那你坐后面吧。它这个车搭的是HiFour性能版智能4驱，4.7秒破百，扭矩超给力的。咱不管是高架超车啊，还是满载爬坡，你看脚轻轻一点它就能窜，连早晚高峰抢绿灯它都是快人一步的。知道阿姨咋说了吗？那开着不闹心啊，跟喝了2两小酒似的，浑身是劲儿。这个喝酒可不能开车啊！它这个驾控上是有 ITVC 智能扭矩分配系统，强柔扭矩它从0到100和100到0是自由调节的。你不管是小区坑洼路，还是雨天积水路，那种雪天结冰路，开着都是不飘不颠的。日常通勤啊，周末出游，咱都是比较放心的。你说一遍。宝子们开着稳，比我家老头子骑3轮车还稳。也没错，他这是学会了。而且这个车的安全是比同级别多了一个膝部气囊，安全性是直接拉满的。车身高强度钢呢，它的占比是80.41%，还有它的热成型钢的强度是高达2000兆帕的。它的3重电池防护，你不管是轻微的刮蹭还是突发情况，都能最大限量的保护我们车内人群的安全，知道吧？这个比我家防盗门都结实。那你要么咱这样的，你刚才坐着感觉咋样，你就咋说。这空间真大，能翘2郎腿，和我3个胖闺蜜坐在一起都不挤。那大5座的核心优势就是空间，你看它后备箱容量是不是很大？你日常购物啊，逢年过节装点礼品都绰绰有余。哇，真大哎！能装得下我3麻袋土豆，外加2只老母鸡呢。完了。那什么机之王，素质确实不错哎，20万能拿下吗？现在有优惠，1开头就能拿下这台标配智能4驱的魏牌新摩卡，性价比是直接拉满的。1开头，那可是捡到宝嘞！没错啊，你到时候就这么介绍，动力、驾控、空间、安全是全能打。他们就明白了。怎么样，老板？500块拿来吧。女服装懂男人啊，这不是女服装吗？正正经经的女服装。他留下，你俩滚。我俩滚！这不是我数到3不滚，给你俩一电炮。咋了？这不对吗？